板刮伤的处理方式。首先，我们在市面上的武器行可以买到这种金属亮洁剂，它使用的方式为来，地板这边有刮伤，我们拿着抹布跟亮洁剂，沾些少许的亮洁剂在刮伤处地方均匀抹，均匀的涂抹。一次之后，还有些少许的刮痕，再加一些如此的动作持续着2、3次之后，地板上的刮伤就会这样子消失，而恢复像之前的原本的样子。以上今天就是地板刮伤处理的方式，这样子。